家好，欢迎收看苏泊搞笑视频。今天要开箱什么呢？今天就来开箱聊聊刺球吧。泥鳅相信各位都见过了，那么刺球是什么样子的？是带刺的泥鳅吗？说真的，我也没见过。那么现在我们就打开包裹看看吧。打开拿出来之后，可以看到一袋刺球糖，可以看到这袋糖嘛还算清澈，没有什么杂质，可能是没放佐料的原因嘛。不过我想说的是，确定这两条是刺球吗？这两条东东颜色灰黑灰黑的，看着身体扁扁的，怎么那么像泥鳅呢？不会是搞错了吧？小凤，你来帮我看一下这两条是不是泥鳅。要是泥鳅的话，你就带回窝里吧，我不要了。小凤呀，我虽然说是不要了，但是你也要嘴下留情啊，你先喝口汤就好了啊。各位看小凤喝得多香呀。为了能让大家看得更清楚，我放出来仔细看看吧。把它们放出来之后，可以看到它们的庐山真面目了。话说这刺球长得太像泥鳅了吧，就连游泳的姿势也是一模一样的。先不纠结这个问题了，我们还是来看看它们的外观吧。这种球的头部看着尖尖的，呈三角形，嘴巴嘛就在两只眼睛的下方。球鳃的后面有两片灵活的小鳍，各位看这两片小鳍正在欢快的摆动呢。球身呢看着扁扁的，没有什么亮点，就是灰黑灰黑的。估计唯一能证明它是刺球而不是泥鳅的地方，就是它身体的后半部分了。泥鳅的背部和尾部都是有鳍的，而刺球的背部和尾部是没鳍的。好了，经过一番对比，我确认这两条的确是刺球而不是泥鳅了。估计现在的小凤已经很饿了，我们就不打扰小凤用餐了吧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各位有什么看法，欢迎在下方留言评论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们，记得关注哟。